第一步，首先就去setting嗰度开咗个 Bluetooth。将 Bluetooth 打开咗之后，你就可以去 App Store 嗰度 download 一个 Apps 叫做 Smart Shutter。然之后你就可以揿住你个 Shutter 波5秒，直至佢闪灯。 喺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可以撳多一下你個 shutter 波，咁樣咧你就可以開始影相啦。